宋仲基和李光洙是好基友，果然是这样的。因为有爱，每句话都要好好说。宋仲基与李光洙在 SBS Running Man 中积累了深厚的友情，两人是同岁，又同为演员，因此比其余成员多了很多同感，感情自然深。韩国明星李光洙走红后，片约不断，把他忙得气都喘不过来。一次，他接到好友宋仲基的电话，请他在自己主演的电视剧《太阳的后裔》客串一个小角色，他二话没说，就应了下来。经纪人提醒他，档期已经满了，恐怕无法分身。李光洙说，宋仲基既然想到了我，就是我的荣幸。至于手头的工作，到时候可以和剧组商量一下，把时间错开，辛苦点不要紧。李光洙把自己帮助朋友的事跟导演说了，导演尽管不是很高兴，还是答应了他的要求。李光洙忙完这边，马上乘机赶往《太阳的后裔》的拍摄现场。当看到满眼血丝、面露疲倦的李光洙时，宋仲基深受感动。自己明明忙得不行，可是面对朋友所托，讲义气的李光洙毫不犹豫地接下了这件出力不讨好的活计。经协调导演，他错开时间，如约来到现场，向朋友交了差。这可真是好基友啊。李光洙的可贵之处在于，尽管朋友的托付会让自己在时间和精力上受到不少损失，但他丝毫没有向对方讲条件，要求对方为自己调整时间，而是不折不扣地按照对方的要求去做。黑格尔说，一个拥有真正美的心灵总是有所作为的，并且是一个实实在在的人。李光洙心无杂念，一心朴实的帮人，怎能不让朋友感动呢？